你的丁丁真的短吗？可能只是心理问题。相信很多丁友都有过一个困扰，自己的丁丁看起来很小，别人的丁丁看起来很大。很多人由此产生了强烈的自卑心理，甚至因此被浦西男科医院坑骗，做了阴茎延长术、阴茎增粗术，却导致了更多严重的情况的发生。其实大多男性的丁丁都是正常尺寸的，只是因为观察角度的问题，看起来会略短一些。什么样的算是小阴茎？小阴茎是指解剖结构及外观形态正常，但阴茎伸展长度小于相同年龄或同性发育正常状态人群丁丁长度平均值 2.5 个标准差以上者。进入青春期丁丁还是很小，似儿童阴茎。经常会有人明明自己的丁丁长度没什么问题，却觉得自己短，想要通过手术方法治疗，而这类人很有可能只是心理疾病。一种名为丑陋恐惧症的精神疾病。其最为主要的表现为丑型恐惧无法开解，患者无法正确认知自己，并由此产生心理痛苦的心理病症。美国医学家菲利普斯称体相畸形障碍为想象丑陋的苦恼。该病症最早在欧洲有许多流传，在本世纪中的许多文献里都有丰富多彩的描述。在我国的精神病分类中，将其列入了一病症。其实很多人的阴茎发育都是正常的，只是偏执地以为自己的丁丁短小。还有一部分人可能是因为肥胖导致的，丁丁被隐藏在了堆积的腹部脂肪中。其实减肥后就会发现丁丁变长了。还有部分人是精神类疾病，小阴茎综合症。小阴茎综合症属于丑型恐惧症的表现形式之一，是精神疾病的范畴。一些成年男性明明丁丁大小是正常水平，但是过度关注自己的丁丁大小，觉得影响到了性生活满意度。长期的焦虑、
恐惧和自卑导致阴茎勃起功能障碍，影响了生活质量。这类人群就是患上了小阴茎综合症。很多人判断自己的丁丁的大小都是看到 AV 里的男优，将自己的丁丁和他们的进行比较，最后得到自己丁丁太小的结论。不过毕竟能拍 AV 的男优都是要经过挑选的，就像拍电影的明星，长得不够好看也不行。成人伸展状态 13.3 均值 cm 正负 1.6 标准差 cm 低于 2.5 个标准差的介值为 9.3 厘米，如果大于这个数值就可以排除小阴茎了。但小于这个数值并不一定是小阴茎，由于种族和地域的差异尚没有统一的数值标准。硬度比尺寸更重要。研究显示，硬度是男性在性生活中最基本的要素，如果阴茎没有硬起来，接下来的事情就很难了。在性医学中，对于男性性器官硬度的要求要比对长度的要求高得多，因此我们经常可以听到不举的病症，而很少听说阴茎太长或太短的问题。伟哥之所以一炮而红，就是因为他解决了硬度的问题，而与长短无关。阴茎强度反映男人性健康。另外，阴茎硬度强能直接反映出男性体力充沛、心情放松、性交适度等健康信息，对于双方共同达到性高潮也是有帮助的。不过，勃起硬度高峰期与性欲高峰期重叠，30岁时可能最高，之后慢慢下降，男性要正确认识到这一点，不能片面追求硬度而忽视了生理基础。总想变长就是有问题。可能很多丁友都想说自己也总想变大，难道也是有了心理问题吗？当然不是。有句话说，爱美之心，人皆有之。根据2005年加利福尼亚大学的调查结果，45%的男性愿意他们的阴茎变得更大。毕竟这个涉及到在自己伴侣前的面子问题。其实这些忧虑知识因为主观认识的误区，只要经过正确的认识就可以摆脱这个心理阴影。这类人不能划分到精神病患者。但如果经过开导还是存在严重的心理症状，就应该去精神科就诊。
其实男性的很多病症都十分常见，但很多人却因为很多错误认识，没有正确看待自己的疾病，导致被一些所谓的偏方蒙骗。现在科学技术发展如此之快，很多常见的男科疾病都是很好治愈的，所以有了病一定要及时去正规医院进行就诊。相信很多钉友都有过一个困扰，自己的钉钉看起来很小，别人的钉钉看起来很大。很多人由此产生了强烈的自卑心理，甚至因此被葡系男科医院坑骗，做了阴茎延长术、阴茎增粗术，却导致了更多严重的情况的发生。其实大多男性的丁丁都是正常尺寸的，只是因为观察角度的问题，看起来会略短一些。什么样的算是小阴茎？小阴茎是指解剖结构及外观形态正常，但阴茎伸展长度小于相同年龄或同性发育正常状态人群丁丁长度平均值 2.5 个标准差以上者。进入青春期丁丁还是很小，似儿童阴茎。经常会有人明明自己的丁丁长度没什么问题，却觉得自己短，想要通过手术方法治疗，而这类人很有可能只是心理疾病。一种名为丑陋恐惧症的精神疾病。其最为主要的表现为丑型恐惧无法开解，患者无法正确认知自己，并由此产生心理痛苦的心理病症。美国医学家菲利普斯称体相畸形障碍为想象丑陋的苦恼。该病症最早在欧洲有许多流传，在本世纪中的许多文献里都有丰富多彩的描述。在我国的精神病分类中，将其列入了一病症。其实很多人的阴茎发育都是正常的，只是偏执地以为自己的丁丁短小。还有一部分人可能是因为肥胖导致的，丁丁被隐藏在了堆积的腹部脂肪中，其实减肥后就会发现丁丁变长了。还有部分人是精神类疾病，小阴茎综合症。小阴茎综合症属于丑型恐惧症的表现形式之一，是精神疾病的范畴。一些成年男性明明丁丁大小是正常水平，
但是过度关注自己的丁丁大小，觉得影响到了性生活满意度。长期的焦虑、恐惧和自卑导致阴茎勃起功能障碍，影响了生活质量，这类人群就是患上了小阴茎综合症。很多人判断自己的丁丁的大小都是看到 AV 里的男优，将自己的丁丁和他们的进行比较，最后得到自己丁丁太小的结论。不过毕竟能拍 AV 的男优都是要经过挑选的，就像拍电影的明星，长得不够好看也不行。成人伸展状态 13.3 均值 cm 正负 1.6 标准差 cm 低于 2.5 个标准差的介值为 9.3 厘米，如果大于这个数值就可以排除小阴茎了。但小于这个数值并不一定是小阴茎，由于种族和地域的差异尚没有统一的数值标准。硬度比尺寸更重要。研究显示，硬度是男性在性生活中最基本的要素，如果阴茎没有硬起来，接下来的事情就很难了。在性医学中，对于男性性器官硬度的要求要比对长度的要求高得多，因此我们经常可以听到不举的病症，而很少听说阴茎太长或太短的问题。伟哥之所以一炮而红，就是因为他解决了硬度的问题，而与长短无关。阴茎强度反映男人性健康。另外，阴茎硬度强能直接反映出男性体力充沛、心情放松、性交适度等健康信息，对于双方共同达到性高潮也是有帮助的。不过，勃起硬度高峰期与性欲高峰期重叠，30岁时可能最高，之后慢慢下降，男性要正确认识到这一点，不能片面追求硬度而忽视了生理基础。总想变长就是有问题。可能很多丁友都想说自己也总想变大，难道也是有了心理问题吗？当然不是。有句话说，爱美之心，人皆有之。根据2005年加利福尼亚大学的调查结果，45%的男性愿意他们的阴茎变得更大，毕竟这个涉及到在自己伴侣前的面子问题。其实这些忧虑知识因为主观认识的误区，只要经过正确的认识就可以摆脱这个心理阴影。这类人不能划分到精神病患者。
但如果经过开导还是存在严重的心理症状，就应该去精神科就诊。其实男性的很多病症都十分常见，但很多人却因为很多错误认识，没有正确看待自己的疾病，导致被一些所谓的偏方蒙骗。现在科学技术发展如此之快，很多常见的男科疾病都是很好治愈的，所以有了病一定要及时去正规医院进行就诊。Thank you.